又到了做早餐的时候了，这是一箱紫薯，今天早上用紫薯给孩子们来做一个紫薯芝士卷，先拿去洗一下，把皮去掉。紫薯切好之后放入蒸锅，功能选择蒸。再来用破壁机打一个5谷杂粮米糊，把它剪开，淘洗干净。把盖子盖上，隔音罩。选择米糊功能，接壶水用能不能赢啊？倒入刚烧好的开水，放一点焖40分钟以上就可以了。紫薯蒸好了，加入1勺糖，倒一点孩子喝的纯热奶，给它压成泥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拿2张我提前解冻好的手抓饼，撕开油膜，放入紫薯泥，给它铺平，放入奶酪芝士碎，给它卷起来，切一下，放入空气炸锅，刷上蛋黄液，这个就是打了一个单独的蛋黄，给它刷上去。上面再撒上白芝麻，放入空气炸锅。再来炒一个河粉，放一点老抽，戴一个一次性的手套，给它弄散，抓拌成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再切2块午餐肉。锅里刚刚炒了一些鸡蛋碎，放入蒜末、葱花、小米辣。午餐肉，胡萝卜丝、青菜、来些盐，倒入河粉、鸡蛋碎、来些生抽、蚝油、一丝鲜，美味的河粉，好香啊！炒河粉好了，这一碗给老罗，这一碗婆婆的，好香啊！再来煎几个鸡蛋，蛋煎好了，这一个翻面没按好刚刚，而且煎的好焦啊，让我来吃。刚刚淋了一点蒸鱼豉油，紫薯芝士卷好了，看一下，好像卖相不怎么样哎，打开看看。还蛮好尝的籽，尝一下，好香啊，真好吃。外面这个表皮酥酥的，但中间特别软，很香，搭配这个芝士绝了。特别好吃。紫薯芝士卷。来，把新的羽绒服穿上啊！爸爸，没关系呀，我们都是一样的衣服，姐弟装。对呀，跟姐姐就穿好。姐姐，穿完了。越来越强。到了没有？谁给你拉面？没有。有抱抱你吗？没有。来，先吃吧。爸爸帮我拿拉面。好，来先看吧。爸爸，爸爸先出去自己玩。我拿去。好。谢谢爸爸。不要抽电脑了。再来些黑芝麻丸，把以后倒出来。1样人弄好了，吃早餐了，快来吃早餐吧！早餐来啦！哇，穿了新衣服呀！对呀。先洗手吧。
香啊。对呀。嗯，那个纸糊。是的。那是什么？米是吗？对，手抓饼做成的，吃吧。嗯。外面好大的风啊！好漂亮的，不要吃。漂亮的衣服啊！那个衣服上有个狮子。哪个会穿起的？对呀。看了哦，好不好？要不要吃？来，抱起来喂尝尝，好不好？啊！可瘦了呀，怎么回事？他头发真的好长啊！你要剪头发了？不敢出门呀。快来，把赵姨穿上汉堡。来，他好像自己吃啊。不肯。呀。好好喝呀，妈妈，这里面放了芝麻，还有什么？没有啊。今天弄的那个米糊不是黑芝麻跟核桃的，弄的是那个五谷杂粮的。五谷杂粮的。对，吃吧啊。鸡蛋也要吃一个啊。怎么了？你在想啥呀？他做不下去啊，这个小胖子。你这样子累不累？怎么样？耳朵嘛，坐着，坐着好。坐下去，爸爸帮你好不好？你脚就下来，脚脚。我坐了，那你蹲好，别摔对，蹲着吧。蹲好。好。蹲好。这个橘子等一下吧。再蹲好。这个。在这里呀。在这里。对呀，快吃了，等爸爸要吃了啊。不要吃这。哪个？要什么？这个吗？哦，这个。橘子。这个。哪个？这个吗？这个呀，是不是？要说什么？给爸爸。给你剥开。要说谢谢呀，谢谢妈妈。不。给你。来蹲好啊。吃不下去只能蹲着了。不可以。不放，先吃完再放，给你等饭了。左右开弓。他做不下去了，很累啊。干嘛？等一下。不要下来。等一下啊。下来，好的。起不来，小胖子。往这边下。爸爸。